9月19日，一组柳岩为某媒体拍摄的混搭男友风主题写真曝光，柳岩先后四套 look 时尚感十足。第一套着紫色透视长裙，身披 oversize 棒球外套，以偷穿男友外套为主题，帅气的混搭之中更显女人味。另一套拼接格子开叉连衣裙，更是以无袖高腰的设计突出柳岩窈窕的身材曲线，红白衬衫外套轻搭肩头，表情妩媚动人。而后柳岩扎起高马尾辫，灰色格子西装搭配下身失踪黑色长款 T 恤，同配色长袜短靴，抱着扎眼的红色头盔，将硬朗率性展露无遗。最后柳岩身穿嘴唇 T 恤搭配水洗牛仔裤，将彩色条纹衣服系于肩头，躺在复古床具之中，慵懒又不失俏皮。据悉，当天的拍摄是在40度的阳光房中进行，摄影师和工作人员早已汗流浃背，而披着秋冬季外套的柳岩却丝毫没有烦躁的情绪，敬业和执着地将每一个表情、每个动作都尽量做到摄影师满意。柳岩说：“我想要做到最好，不光要尽力，还要说服自己突破极限，才不会为没有拼尽全力而后悔。”